他买洗衣机不在乎价格，只关心重量，因为他要背着洗衣机走上3天2夜，翻越海拔4650米的喜马拉雅随拉山，把它作为礼物送给心爱的妻子。峡谷深处坐落着20余个村子，600人的加热萨村便是其中之一。这里平均海拔1200米，由于特殊的地理气候，村民们无法种植稻子和小麦，只能在山坡上种些玉米和辣椒。每年夏季4000米以上的山峰冰雪消融，山间便会出现一条陡峭的小路，连接着大山深处的村村落落。与世隔绝的村民们会组成运输马队，翻山越岭到达镇上，带回生活用品。家里的米面粮油家具电器都是从这条小路一件件背过来的。村民们称这条路为登天之路。吉格就是众多翻山人中的一员。出发前他会给自家马匹钉上铁掌，防止在经过峭壁时跌落悬崖。到达波密镇后，吉格直奔电器商店，他不问洗衣机的质量和牌子，每一台都要搬起来试一试。最终吉格选了一台60斤的双桶洗衣机，老板要给他开保修单，却被他拒绝。洗衣机的价格是1157元，最后老板给他抹掉了零头。接着吉格来到粮店，16个村子的运输队相继来到这里，等待领取政府分配的大米，把这些物资运回村子。每个队员可以拿到800块的运费补贴，一个夏季就是将近1万块的收入，这也是他们的主要经济来源。每支队伍都想尽早启程，到达沿路可以休息的营地，若延误了出发，就只能在途中露宿。为了公平起见，工作人员让大家抓阄来决定装货的顺序。吉格运气不错，抓到了3号，很快就领取了村里的配额。他们这次要运送的是40袋大米，每袋大米50斤。吉格和队员把大米捆在马背上，大件的货物则由人来背。一旦马匹上的物资掉落谷底，那损失需要运输队来赔偿，所以吉格和队友们都小心翼翼。老张在镇上买了路上吃的口粮，他年轻时曾进城务工，所以是运输队里最见多识广的。村里的第一匹马就是他买的，带着村民一起运输货物赚些外快。队伍里有人买了装修用的铝合金窗户，这种窗户最近在村里十分流行。有人背着结婚用的大红衣柜，还有人买回了几只老母鸡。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他们便踏上了返程之路。吉格的运输队由7名队员和19匹马组成，泥泞的山路行走起来十分困难，就连擅行山路的马也是走走停停。背着洗衣机的吉格很快就掉了队，独自一人走在队伍的最后。这条横跨喜马拉雅的山路，吉格走了22年。11岁的他便在父亲的运输队里磨练，后来父亲因病去世，25岁的吉格成了家里的顶梁柱。路边的树上时不时会看到彩旗，旗上写的是西藏佛教的经文，人们用这种方式祈求旅途平安顺利。每年运输队都会换上新的旗子。吉格小心翼翼地穿越树林，实在走不动，他就坐在路边休息，大口地喘着粗气。他必须在天黑之前赶到营地，否则晚上就只能在路边过夜。随拉山的登山口有一处露营地，这里海拔3200米，登山路上像这样的露营地还有好几个。在其他队员赶到这里半个小时后，吉格也终于赶了过来。洗衣机的纸箱早已被他的汗水浸湿，他来不及休息，就开始和队员对马掌进行例行检查。接下来就是陡峭的悬崖峭壁，稍有一点点松动就会让马匹扭伤，连同货物一起坠落悬崖，甚至会出现像多米诺骨牌一样牵连全队。检查完马匹，大家围在一起准备吃饭，吉格则手握佛珠开始祷告，祈祷大家这次都能平安返回。晚饭老张给大家做了青椒炖牛肉，牛肉可是只有重大节日才能吃得上的。老张说这是出征前的大餐，一大锅热气腾腾的美食，让队员们暂时忘记了身上的疲惫。吃过晚饭，大家在帐篷里开始闲聊。当问到这次赚了钱准备怎么用时，吉格感叹着大家都不容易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便起床蒸了米饭。只有翻山这天，运输队才喂马儿吃大米。他们相信吃了大米，马儿就会精力充沛。早上8点，队伍开始出发，他们要在半天内到达顶峰。从营地出来，海拔渐渐开始升高。2小时后，队伍进入雪谷，此时的海拔已经超过了4000米。湿滑的路面走起来如履薄冰，空气也变得越来越稀薄。经过雪谷，便迎来那段最险恶的登天路。队员们要在狭窄的峭壁走上10公里，山壁刮碰着马背上的货物，极其不便。途中，一匹马儿突然停下脚步，不知是累了还是害怕，任凭队员如何喊叫，它也无动于衷。终于在人们一遍遍的吆喝声中，马儿再次迈开了步子。背着洗衣机的吉格再次走在队伍的最后。出发时还晴空万里，此时天空却突然下起小雨，气温也骤降到了0度。吉格穿上一件外套继续上路，他要尽快走过这段极寒之地，否则极有可能会被冻僵，生死未卜。多停留1秒便会多一份危险。
尽管吉格的心里着急，但脚下的步子却不敢迈大。为了不让洗衣机碰到峭壁使人失去平衡，吉格只能步步踏在悬崖边缘，小心前进。8年前，吉格的叔叔就是在这条路上丢了性命。当时的天气恶劣，又赶上山体滑坡，尽管吉格早已气喘吁吁，但他丝毫不敢松懈。这时，队伍再次出现意外，吉格表弟的马儿突然停住脚步，任凭表弟如何抽打，马儿就是一动不动。吉格放下洗衣机，上前查看，原来是马肚子被绳子勒出伤痕，每走一步，伤口就会被绳子摩擦。吉格见状，只好将大米从马背上卸下，然后做好防护，藏在不远处的草丛中，等待下次运输货物的时候将它带走。卸下重担后，马儿终于肯继续上路。1匹马就相当于一个队员的全年收入，如果马牵不回去，那就是血本无归。下午2点，运输队成功到达山顶。接下来他们要走的是更加险峻的下山路。马本身的体重加上货物高达300公斤，下山时所有的重量都压在了前腿上。在这里发生事故掉下去的马匹不计其数。接连下了几个陡峭的山坡后，高度一下子就降了下来。运输队进入了相对安全的草原地带。下午5点，运输队到达第2个营地。老张给大伙做起了饭，队员们的衣服和鞋子早已被雨水和汗水浸湿，只能靠着炉火慢慢烘干。人们累得都不愿说话，有的人直接钻进帐篷倒头大睡。他们必须尽快恢复体力，迎接最后一段回家的路。第2天一大早，运输队继续上路，他们顾不上身体的劳累，进入温度达到30度的热带雨林。这是一片没有被开发的原始森林，几十种我们知道和不知道的生物栖息于此。经过这里的人们很有可能会被猛兽和毒蛇袭击。吉格因为受了风寒，脚步开始变得沉重，虽然体力有些不支，但他还是坚定地朝家的方向走去，因为他知道家里有期盼他的妻子和孩子。经过3天2夜的长途跋涉，吉格终于回到了加热萨村。其他队伍的后生担心他的安全，一直陪同吉格到家，这才离开。儿子见到爸爸回来，急忙跑了过去。来不及休息，吉格开心地给妻子介绍洗衣机的用法。听着丈夫的讲解，妻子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随着一次次的运输，家里的电器逐渐多了起来。妻子说明年想要1台冰箱，吉格爽快地答应了。他从袋子里掏出一个皮球递给儿子，看着一家人其乐融融的样子，吉格觉得付出再多也是值得的。结婚时，吉格从镇上背回衣橱，孩子出生后背来学步车和奶粉，等家族壮大，他又背回一张大饭桌。7年前村里通了电，吉格背回了电视机，一趟又一趟背回的是全家人的幸福和对美好生活的向往。登天之路对面是富饶的城镇生活，可吉格他们还是选择了路这边的秘境小村，一边运输一边度日。在他眼中，有米有盐即可生活，没有过多欲望的人活的就是潇洒。当你抱怨生活的不如意时，不妨静下心来看看这部电影。其实幸福可以很简单，不要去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如果某件事能让你开心，那就是你人生值得的原因。人生的意义就是珍惜我们所拥有的，做所有能让你开心的事。你所厌倦的生活或许是别人遥不可及的梦，不要去羡慕别人的生活，和心爱的人充实的过好每一天就是幸福。